我们家，休想徒步杀强盗烂泥巴！父亲，为什么我不姓魏？因为我们的父亲不同啊，我们的父亲不在了。子父，母亲已身为病，已经没有指望，你的将来得靠你自己。父亲，故有翠星音，江任母舟，二代之龙，盖有内德。 母亲，母亲，孩子，母亲，还好你们都在，还好你们都在，还好你们都在，我害怕回来以后再也看不到你们了。母亲，怎么了？我听人说正云步比寻常，我就请高赶回来。一路上看到很多塌方，已经死了不少人了。母亲说为了多赚几个钱，就放着你们不理。你们万一有个好歹。 母亲也不想活了。母亲，不要这样。周夫子说，活着就是好，笑着日子容易过。周夫子说，富亦乐，贫亦乐，苦亦乐，同苦同甘，安之乐之，齐家齐世，亲善至坚。母亲。 为皇后永中天禄，臣妾谢恩。皇后请起。御史大夫张欧持节俸喜寿。 谢皇后，圣诞无息，生日无。
我们这儿有枪尖，有妻有儿，我怎么向他们交代？大红哥哥，大红哥哥，姐姐，大红哥哥，大红哥哥，大红哥哥，总部，总部，大红哥哥，叫什么叫？再叫，给我下车！ 先生，看相吧。叔叔，叔叔，干什么？你要看相吗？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不如买双草鞋吧。哦，你以为你跟我出来帮我拿东西，就可以讨便宜了，想让我给你买草鞋？休想！不是买给我的，是弟弟的鞋破了。叔叔，政府子说，相士都只会说些好听的来骗人钱。 先生，我就是不说好听的，也不收钱，不收钱。啊！我求求你带自负走吧，一个小时的话你怎么能信呢？那你说说我信谁？他是我的祸星，会破我大运。我不会带他走的。我求求你了。求什么求啊？你再多事，我只带青儿走。 他才是我亲生子，我看你一个女人能养活几个孩子？你给我走开吧！求求你，求你不要这么狠心，他还是个孩子。姐姐，你看。 快点，快点，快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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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点！哎呀，儿子，儿子！不成功，再哭我下车去。文瑶，我厕所什么呢？快点，给我出来走！文瑶，带不来，我可走了啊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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